着红色上衣的男子手上拿着两把菜刀，就像失去理智一般，对着倒在地上的陈姓男子不断猛砍至少五刀。这时，另外一名穿着黑色上衣的林姓男子赶紧举起凉椅往红衣男子身上丢，这才阻止了红衣男子。不过，倒在地上的陈姓男子早就奄奄一息。三个人喝了酒嘛，就吵架嘛，吵架就打起来了，好像有拿菜刀嘛。这起砍人事件就发生在上个月16号，大陆东莞的环岛路上。这两名被砍的男子从台湾到大陆经商，当天晚上到网咖参加朋友聚餐，没想到这名红衣男子上前骚扰，双方一言不合才会发生冲突。但这名红衣男子擅行，竟然去别的店家抢了三把菜刀，接着又跑进网咖呛虾，吓坏顾客。直到两分钟之后，三个人都走到网咖外头。这时候他是回来安抚他。安抚道歉没有用，善行还是不断利用刀面攻击两名台湾人，之后两名台湾人才上前架住善行，其他路人见状纷纷走避。别害怕呀，没什么事，拿菜刀砍人。用刀面打气还没消，善行之后就拿着菜刀奋力先往陈姓男子脖子上砍，林姓男子上前，这么一来一往导致林姓男子左手筋全断，身上也有十多处刀伤，陈姓男子休克命危。情况有多可怕，就连目击者也说不想再次回想。不过明明是受害者，大陆警方到场时却连同受害被砍的两名台湾人都依杀人现行犯逮捕拘留，令人傻眼。东森新闻黄锦东、蔡一珍桃园报道。